记者肖廷芳台北报道，动物照护人力持续出现严重缺口。北市议员王宏威今日巡视指出，北市推认养代替购买，但台北市动物之家目前收容犬猫将突破700只，收容已爆量，但动保处宣传不足，照顾人力也远低于法律规定，认养率还低至柯文哲四年任内新低。王批零安乐死政策虽然上路，但犬猫生命品质却没提升。对此，动保处长宋念杰回应，短时间确实只能请同仁共替时间，现已经用计划增聘兽医师、兽医助理，对外也积极招募志工，同时也请外包公司增加清洁人力。王宏威调阅资料后发现，北市今年一至六月犬猫收容量675只攀升至723只，但北市认养率却逆向递减，2015年还有 81.11%， 之后逐年下降，至今年6月只剩 60.96%。 王耿指出，犬猫增加单动物之家人力却持续不足，永远赶不上犬猫增加数量。据动物收容处所设置准则，动物之家每收容40只动物需设置工作人员一人以上，动物之家今年6月收容量723只来说，应该要有17位以上相关人员照顾，但收容所目前仅有13人扛所有业务。王宏威指出，人力短缺不但造成动保人员疲于奔命，连带影响到动物之家的环境与管理品质，使收容品质下降，照顾人力不足，更难积极向外宣传动物认养资讯，收容率更难提升。